来吧，今天来看看这个特工行动这个模式啊。呀，匹配这么快吗？我以为这个可能玩的少，得慢点。人得告诉你玩的多才慢啊。关键那个有个教学环节，这个没有教学环节啊，所以我估计玩法得先摸了。谁呀？不 key 呀？但是场景比较好啊，这个场景是随机给，能不能是上把应该是随机没随好，随成了一个新地图，我们就蒙圈了。新地图也难啊，障碍比较多。这个是经典之家，但是是高级版，那也应该比那个能好点。快点啦，差你了，还在这折腾呢。选择困难症。猫和老鼠欢迎你。怎么整啊？对，搬5个行，5个都可以。这地方也挺好，至少熟悉啊。撤退，保存实力。谁喊的撤退啊？他那地点不好你就撤。哎，狗哥，对你往那边走，那边跟我没关。哎 ，no， 你就别抓了，你抓了也没用，浪费我们时间。队友被抓住。那谁呢？野猫在那儿呢。又来了。睡觉。对你消那会儿啊。你看他那玩意一点效果都没有，他不费血就浪费我们时间，有啥用？哎，他又换成汤姆了。我看牛仔汤姆啊。队友被抓住。几个奶酪很好弄啊，我过去啊。队友被让我来教训他。哎，不对，这怎么走啊？路线不一样啊！啊，这个经典之家的高级版啊，高级版得这边上。我对高级版地图也没见着过呀。哎，这楼梯没有断开的，这个挺好。是在这儿过来啊，但是风险，我就说，我老被牛顶。大家这么倒霉吗？他摆的位置非常好啊，大家这个中计了。放牛，你放牛，你在美，你是不是认识我来了？认识我来，你是谁？你使劲给我放开！救我！快点，救我一下就能跑。我老神勇了。看我跑没跑？好像把我认出来了啊！对，你是认出我了，你就得知道，这是视频刚开始，你就给我摁住了，这不好玩啊！过一会儿再抓我。好了，我先找吧。暖气片啊，这有个阁楼，阁楼肯定得有。队友被绑上火箭。没有啊？这个能踩吗？哎，能弹起来呀？那我先进这儿吧。我这片好像走远了。我在外边再转悠转悠。哎，这好像有一个。这怎么上呢？是不是有一个？不是啊。那药水先拿着。队友被绑上火箭。那我在这儿也啥也干不了啊！完了，这下他回不去，所以这个高级房子呀，没啥意思。啊，这是楼梯，那我回储物间吧。队友已推入奶酪。这狗呢？狗在这儿呢，踢你一脚！不要脸！哎，庭院刷出来一个，汤姆在这里。队友被救下。嗨，躲开了牛。
我队友拿这个也被没啥用抓住，这地方我能有机会吗？队友被绑上火箭，都要爆了，推一会儿是一会儿啊！我剩2、3秒我再跑，看这球扔的，队友被放飞，完了就剩我们俩了。跑不了。汤姆在哪里？允许我吃个这。悲剧了，悲剧了，悲剧了。我现在在快摁啊，我估计蹦不过他。他这个操作呀，完了，火箭就在这儿。那个狗哥能救我一下吗？就在我底下呀。对，撵他去。但是他给我绑了一个破，消了没有？没看着。所以可想而知的呀，休闲这一块的2个战役都不是很好整啊。它就跟那个天梯那个不一样啊。天梯碰见的都是比较轻松的，场景也好啊，也是你熟悉的。碰见的对手等级什么的啊，这里都太高啊。还是说是跟时间段有关系啊？我得说玩天梯那回是挺晚的一个时候，10点多我记得是，甚至说10点以后。等这个是上午啊，不知道，完了废了，救我一下，跑了，队友被抓住，这不完了吗？看一看这个的任务获胜条件吧。如果把它绑上，我俩就输了，就是原始的那个啊，不然就是黄金门的那个方法，就是我们最后剩一个，可能有一个你看这个跟原始的这个是一样的，就可能最后也是砸墙啊，然后跑俩是吧？哎呀，得了，估计也快完成那个任务了，就是高级群演之后那边就可以玩新地图了，在正常模式下，那样的话挑战性成功率更高一点。